我们荣誉理事长、各院长，还有理事长，各位会长，各位贵宾，大家好。好。因为今天的时间已经很久了，就会请各位容许我再给我最后十五分钟。我讲完这十五分钟，我们今天就会结束了，所以请大家再给我十五分钟的时间。请大家再给我十五分钟的时间，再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今天请各位邀请各位来，最主要的只有两个目的。第一个目的就是爱自己，第二个目的就是爱别人。我简单来解释一下，邀请各位来是因为希望大家能爱自己。刚刚前面的各位的一个讲师，他们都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你们要懂得保护自己，懂得不要再被这些有毒的商品残害自己。第二个，我们要爱别人。我们希望的是在座的各位帮我们把这个爱自己的信息传递给别人，让别人也能爱自己。我再重复讲一遍，今天来这边，我们未来希望大家做的就只有两件事情，就只有两件事情，请你告诉别人。第一件事情，爱自己，保护自己。是不是有太多有毒的商品在伤害我自己？对。有没有？有。因为我有五高，不是身材高，因为我三酸甘油脂高，胆固醇高，血脂高，心脏高，糖尿病高，所以我过去的时间呢，我也常常有足足七年的时间都在医院看病，我从头皮看到脚看到骨科，我天天都在医院里面，我连续吃了七年的药，我什么药都吃过，但是现在呢，我不吃药了。第一件事情就是保护自己，爱护自己，再去告诉别人爱护自己，爱别人，这样两件事情大家可以去做吗？可以。再重复第三次，我们这次的活动只希望你们各位大德帮我们做两件事情，不管你今天是基督派来的使者，或是你是菩萨来的，或是各位是仙派来的，各位只要做两件事情，第一个爱自己，可以吗？可以。第二件事情，叫别人爱自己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就两件事情。因为我今天还有很多故事在我身上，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所以我没有办法在这个地方跟你们分享我的故事，所以因为今天有很多我不认识的人，请你们未来再给我一个时间，我来分享我的故事，好吗？好。所以，请跟你们的会长、跟你们的会长、跟你们的好朋友去联络，未来再给我一个时间，让我分享我的故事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。我最后要讲一件事情是，这次的活动因为只有两个月的时间就结束了。但是我要找五十万人来联署，联署什么？产品安全分级制。我们要不要细胞毒性检查？要不要检查？要。我们要不要知道毒性？要毒性在商品上面揭露？要。过去的十年，我们商品上面是没有成分标示，对不对？对。政府有没有花很久的时间把成分标示在商品上？有。那现在我们看到成分标示，这种吃下去的是不是还是毒？是。这样子是不是不够？所以我们一定要来推动产品安全分级制，是不是？是。所以我要推动这个活动，我需要五十万人来联署，在两个月的时间。推动五十万的联署，大家都会觉得我脑袋不清楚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一个人
找五十万人，我需要各位帮忙，是不是？大家愿不愿意帮我吗？愿意。我一个人是不是做不到？是。我是不是需要各位帮忙？是。如果今天有各位的帮忙，我可不可以去向政府发声？可以。我希望在下个月十二月第三个礼拜天，我们能在街上去健走，为了自己的健康去健走。我们希望在下个月开始，在媒体请我们的江博士、医生博士在媒体上发声。今天你所做的每一件事情，或许别人不知道，但是在下个月开始，你会让亲朋好友在媒体，他们会知道我们这一群热心公益人在做些什么事情，好不好？好。所以最后，我就把这时间做很短的说明，就到此为止，因为不希望把时间拖太长、拖太久。我只希望各位在今天之后再拨出一个时间给我，请各个会长去安排，让我去讲我的故事。就这样子，对你们一个唯一的请求，好不好？好。那今天非常感谢我们张老师。来，因为他讲得非常生动，感谢他。谢谢。感谢刘老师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赵老师。谢谢赵老师。赵老师。那刚刚那个洪老师嘛，对不对？对。洪老师，因为他今天早上特别坐高铁从台中赶来台北，现在又赶回台中。所以我们虽然他不在，我们把我们的念力传给他，谢谢他。同时也要感谢我们今天理事长，因为有理事长，今天才有这个机会把这个爱传给别人。我们也谢谢我们的理事长。谢谢理事长。我们也要感谢我们荣誉理事长高院长，未来我们这些医疗课程这些专业知识，还是要我们的高院长来支持。谢谢高院长。最后，还是要感谢各位。如果没有各位今天在场，我们不会成就这件事情。所以，我们为自己做个掌声。谢谢大家。我们今天的活动就到此结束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。那刚才有中奖的人。